Hello，大家晚上好。今天开始给大家讲的是一个百度网盘如何加速下载，不需要其他的一个 VIP 或者超级 VIP。那我们回归正题，现在开始。首先，我们打开 Kingdoms 第4版网址放进去，然后会出现一个应当的一个分享链接在线解析。那么在讲之前，我们先看看普通百度网盘它下载的速度怎么样的一个速度。首先，我们打开软件，并选择一款软件，比如这款是 2.9GB 的，那看它的下载一个速度，点击下载，然后看一下它的速度，它的速度是一个，它速度非常的一个慢，只有几十 K， 甚至最高也就是100多 K。那我们现在就不在这里下载了，把这边都下载擦掉。那么现在开始下载我们的一个下载，是一样，打开它，然后有一个分享链接，不管你任何一个百度网盘的分享链接都是可以。然后我们选择这个链接，复制粘贴，放在原来这边解析。集序码也是复制过来，然后点击打开进行一个解析。这可能根据网速的一个不同，它会有一个快慢之分。然后已经开来了，那么再点击 RPC。这个先放着，然后我们现在先去下载一个小的一个解压包。首先这边点击把这个网址拷贝上去，点击出来。这个时候的话是一个 Every2 这个解压包，那我们直接就把它复制到桌面去吧。复制桌面去，然后把它解压。那桌面上已经解压出来了。那这个时候刚才这个就不用了，解压出来。刚才我们这边的一个也是出来了。那这个时候刚才已经下载完后，我们通过解压包，由桌面上的解压包打开，然后我们这个时候要注意的是，我们这个时候需要的是点击这个双击。打开它是会自动默认的浏览器打开的。这个时候一启动了，如果说报这个我们就允许访问了。而这时候我们看到它是一个 connected， 代表它是已经连接成功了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在刚才那个地方，刚才这个地方点击发送，点击确定，然后我们在这边看。那这个时候它就已经过来了，它的速度也是慢慢的提升。首先你看它的速度从刚才的一个几十 K， 到现在的慢慢的上升。如果说按照正常的100多 K， 2.多 G， 2.97G， 就是文件是非常的大的。我们这个时候已经提高到了一个几十倍了，它还在慢慢的提升。我们要等一下它，而且它这个下载速度也是跟我们宽带，它会以是最快的速度进行一个下载的。好了，我们先暂停一下，等它进行一个下载完，现在这样就可以了。